这么香呢？在吃什么呀？老爷爷，我们在喝腊八粥呢。哎呀，回来了，外边冷吧？啊，还行，外面还在下着小雪呢。哇，这还是雪呀？雪雪。啊，孩子们，腊八粥的故事可听了？老奶奶刚给我们讲了木女献谜的故事。嗯，老爷爷这儿啊也有个腊八节的传说，要听吗？好啊好啊。这个故事的名字啊叫老两口和小两口。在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户农家，老两口守着一个儿子。老一辈是勤俭持家的模范，老头忙地里的活，老太婆管院子里的瓜棚，一日三餐精打细算，虽不富裕但不愁吃穿。嘿，听说隔壁老张家好几天没吃水果了，给他们送去吧。老两口不但勤劳节俭，还乐于助人，常常拿自家种的粮食去接济，帮别人渡过难关。谢谢谢谢。别客气别客气。可是他们的儿子却懒得出奇，十七八岁血气方刚身强力壮的儿子什么活都不愿意做。娘娘，我醒了，快给我穿衣服洗脸。哎，来了。娘，今天我去镇上的长乐赌坊玩玩，给我点钱。哎呦，又去啊？儿子，那个地方不好。那我干嘛呀？我除了每天吃喝睡，总得找点事情干干吧。找个活不就是了，跟你爹去种田也可以呀。我不要，那么大太阳，地里还那么脏，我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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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娘，你快把钱拿来，我要走了。这是下午要去镇上买小鸭仔的，我哎呦这孩子。哎呀，儿子啊，爹娘只能养你小，不能养你老，要吃饭得流汗，你往后学门手艺过日子吧。嗯，哼。哎呀，没过多久，老两口拿出积蓄给儿子娶了媳妇。原想这儿子成了家，小两口该合计怎么劳动过日子了，可谁知这进门的媳妇和儿子一个德行，好吃懒做。娘，饿死了，饭呢？快好了。儿媳妇啊，过来帮娘切切菜啊。不会，我娘家不教这个。那做菜会吧？来，不会。一天，老头梳着满头的白发，自知土已经埋到了脖子，就叫来了儿媳妇说心里话。哎呀，媳妇啊，勤是摇钱树，俭是聚宝盆，想要日子过得好，勤俭是个宝啊。嗯。爹呀，娘啊，您老可别走啊，要走了我可怎么办呢？要想日子过得富，鸡叫三遍立床铺啊。男当勤耕作，女应多织布。小两口托乡亲埋葬了两位老人。外面天气那么差，我可懒得出去。哎呀，郊外虫子多，这个我可受不了。有吃有喝不用愁，
何必下地晒日头？夏有单衣，冬有棉，何必纺织到日偏？两位老人的嘱咐早被他们抛在了脑后，一年又一年，家里的几亩地成了荒草原，而柴米油盐、衣被鞋袜也一天比一天少。可是这小两口依然不心急，只要有口吃，何必要动手呢？花开花落，春去秋来，地里颗粒无收，家里吃穿已尽，小两口断粮了。你看看，讨饭也能度时光，可不是。进入了腊月，天气越来越冷，这天是腊月初八。不行了不行了，那么冷又空着肚子，我太难受了。可不是嘛。哎呀，这可是救命的稻草啊，他们把挖出来的凡能充饥的东西都放到了锅里，煮出一锅杂烩粥。直到这时，他俩才想起了老两口的话：男当勤耕作，女应多织布。爹娘，我知道错了，我早该去劳动的。当邻居们赶来帮忙时，小两口已经被压死了，身边还放着半碗杂米粥。从此以后，乡亲们每到腊月初八就煮一锅杂米粥吃，一边给孩子们讲这老两口与小两口的故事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渐渐流传了下来。因为这粥是腊月初八吃的，所以就叫腊八粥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要勤俭持家，这样日子才会越过越好。嗯。